要知道那是谁，为何总沉默寡言？人群中也算抢眼，抢眼的孤独难免。快乐当然有一点，不过寂寞更强烈。难过时候不流泪，流泪也不算双倍。天真以为是他的独特品味，殊不知是他难以言喻的对决。字幕画面分割上演叠对叠，而谁是谁？对于第三人称的角度而言，也明白其实每个人都有缺陷。不自觉遮掩，多少也算自然的行为。快乐当然有一点。